喂，好，这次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魔王武装的变种，打超级战反应。小天神，知识与你分享。固化生命，黑之翼，平断昼夜。给我！还挺爽的，我操！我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来我家做客吧。哎呦！玉线难化，彩雨流红。哼，现身吧！解厄，别来碍事。哼！呀！哎，不行不行，你快死了。再见了。哦，哇，挺爽的。哇，打起来好爽。好的，来到第二间，哇，真的爽爽爽！最容易暴毙的其实就是九七人了，没办法的事。知识与你分享，固化生命，以断罪之明草结环，给我安分。防防哎，我看了一下，炸了好像。慢点吧，让我炸一下，好像29000。彩雨流红断。一如小姐所。解厄，提雷，服从。哇，真的好哇，好快哦！我靠，我感觉比我的超级化配对还要快。好的，那么最后一间。全都看见了。知识成景，好好站稳了。哪呢？啊，找到你了，找到你了。记住你了，子集，智慧。智业幻想，固化生命，羽线难化，断。给我，安分点。哎呀！好神不缺能量。快快结束了！快结束了！快结束了！哇，结束了！哇，太爽了！太爽了！我靠，兄弟们，这个阵容真的好强啊！我靠，先看一下我的面板吧。我的小草神是五七代的祭礼书，适应物草套，金金豹。金金豹好毕业一点，命座两命，啊，我没有录灵命的，昨天忘录了，抱歉。然后天赋是686，命座属性就是总共是才700多点精通。这个在这个配对里面，因为有九千人，所以精通无所谓的。九千人他自己精通能堆掉，能堆到1200以上。我九千人就这里900精通，武器带的这个铁分刺，适应物金钉金，试金套加起来总共大概有1200左右的精通。命座三命，天赋1126，然后行秋就普通正常的配装，正常的配装，皇女也是正常的配装，最好能带这个绝弦啊，绝弦也强无敌，好吗？反正就是这个配对扛打断，奶量都有了，然后主要是打一个超绽放反应，可能还会带点超级绽，对不对？哇，这个配置真的太爽了。比我昨天玩的那所有阵容都要爽，你想想，打下半间打完还剩8分50多秒，这是什么概念啊？我靠，我靠，真的难以置信！我现在就好后悔，我昨天居然没有先尝试这个阵容，天哪，我在干什么？我好后悔，我昨天为什么没有先玩这个阵容？反正大家如果有这些角色，一定要试一下，真的太爽了。之后我也大概去试一下一些，比如说练绽放什么的。好的，那么如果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别忘了一键三连支持一下。之后我也会录小草神的一些其他阵容，欢迎点赞关注慕名录。那么我是微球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